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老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攻打邪教总坛了。那我们现在好像去那个师傅约我们去喝酒。这个最好吃了，金章，给你吃。自己吃吧，啊。不过还是没有前2天我在市集那儿买的糕点好吃。是江大嫂那家吗？是啊。听说江大嫂原本做糕点是因为家里孩子喜欢吃，后来才摆摊出售的。有人说，那是因为她做的糕点有娘亲的味道，才比别家的好吃。娘亲的味道？她又不是别人的娘亲。怎么别人能吃出娘亲的味道？金章，你知道吗？这个，心清，左盟主不是禁止你来景安吗？若被发现，怕会对你不利。今日是小秀儿的生辰，我怎能不来？明姑娘，生辰快乐！生辰要吃鸡蛋面啊！明姑娘怎么不早说啊？不是什么重要的日子。师傅觉得很重要。我曾听一些西方来的客商提起西域风俗，寿星会对天许愿，期望上天为其实现。真的？那明姑娘，你快许个愿。我的心愿，师傅您知道的。师傅老了，师傅只盼着早日有人来为秀儿实现愿望。有的愿望不是谁都能实现的。明秀难道？小月的心愿是什么？我猜，多半是永远吃不完的美食吧。我想和金朝一直开开心心的在一起。今朝的愿望，便不用问了吧。乐兄，你呢？我想在我有生之年，让江湖中人都记住，西域有一个骆家，有一个骆昭言。是说，骆家主如此志向远大，不知您又有何心愿呢？我既无执念，谈何心愿？贤卿兄，切莫铁齿。韩江兄，别太固执。我的愿望是，我想成为跟娘亲一样厉害的机关术士。有鱼啊！他们是把月亮的影子当成好吃的了吧？好傻。是啊，跟你一样傻。我知道影子不能吃啊，画饼充饥什么的也不行。好，你聪明。他们追过来了。啊，金章，照那边，那边。哎，别乱动，小心掉下去。哦，啊，那边。
居小哥还真是不善饮酒。师傅，你想起来，秀儿，你幼时还常学我和贤清的样子偷偷饮酒，喝不上几口便睡去，还需我们抱你回房休息。转眼之间，秀儿已长大成人了。师傅可曾想过，或许当时秀儿只是想……秀儿也喝了不少了，睡会儿吧。师傅会趁我睡着逃走吗？逃走？师父不走。楠楠，师父真是不放心你啊。我是不是没有机关术的天分啊？娘，我也想做出豆包那样的机关。还有，我会好好保护豆包的，那是你留给我的唯一的东西。居兄好像在说醉话呢。对了，明姑娘的生辰之日发生过什么事吗？小秀儿不想提的事，我可不能说。是我鲁莽了，只是任由明姑娘郁结于心也不好吧。赵岩，你这种天真最是要命啊。人生有酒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良宵如此，月白风清。无论有何烦恼，都暂且抛下吧，否则岂非辜负了这月色？贤清兄说的是。师父，秀儿，睡吧。紧张。看，好多鱼。是。我走了。保重。贤清。小心。
不知道左盟主找我们有什么事？左兄，此前我卜卦显示，正午盟近日恐有大劫，我担心会应验在此次围攻邪教总坛的行动上。姑兄，此事这些时日你已经说过不少次了，便不必再说了吧。正午盟此次好不容易寻到邪教老巢的方位，时机难得，若是错过，再想将邪教首恶一网打尽便难了。顾兄，你智勇双全，奈何却是太信这命理定数啊！盟主，几位少侠不必多礼，你们快来看。前日少探回报，按随我们故意放走的教徒，已确认起魂邪教总舵所在，就在一处名为祭业岗的山岭之中。太好了！老夫一名温阳等前去正午盟各处分舵调集人马，半月后齐集祭业岗，将邪教一网打尽。那盟主此时叫我等前来，是另有交通？从地图上看，这总坛有前后2个门，前门攻坚，肯定是盟主亲自坐镇。那盟主是想让我们偷袭后门？岳少侠果然聪明，几位少侠武技高超，攻打后门必令邪教首尾难顾。若是能直捣黄龙，拿下邪教宗主，那自是更好。秀儿想同师父说什么？师父，你的眼睛怎么了？秀儿看出来了。秀儿一直看着师父，自然看得出来。师父不说，也是不想秀儿担心。几日前，我在无垢隐约窥见模糊的未来幻象，多看了几眼，不小心伤了眼睛。你告诉过我，无垢守护若有机缘，可自无垢窥得天机，但也需付出相当代价。到底是怎样的未来，值得你如此冒险？之后，你便来了景安，并答应参与剿灭邪教。莫非你所见与这次行动有关？自然是值得之物。秀儿，师父会与左盟主一同行动，你便与岳小哥他们同行，多加小心。师父不保护秀儿吗？秀儿已经长大了，不再需要师父保护了。师父期待你的表现。师父，秀儿从不愿让您失望，可您却总是狠心让秀儿失望。从在无垢中窥见的未来幻象推断，正午盟近来恐有大险。可惜幻象中，仅见正午盟中人死伤惨重，却不知在何时何地，是否和这次剿灭邪教有关。而岳小哥和岳姑娘的命运线，似是牵扯到更远的未来。眼下看来，他们身边应是比较安全。有他暗中保护囡囡他们，我也可安心些。其他的，即便以性命为代价，我也要扭转这双眼所见之事。明姑娘，明姑娘，
左盟主让我们做好准备，好好养精蓄锐，近2日就要准备出发了。好，开始剿灭邪教了。等我要和邪教进行决战了，心里还有点不踏实。邪教应该不知道我们查到总坛所在，这次应该可以把他打得措手不及。有师傅在，总坛的正门定可攻破，我们只好在后门做好牵制便可。奇怪，光叫邪教总坛这件事，我昨夜都没有遇见，或许是因为这次行动并无任何危险吧。那个谁，之前挑衅居士方的那个人，看到知道起魂珠有那个增加功力，然后好像跟一个人要，就不知道会变成隐忧。几位少侠，后门这就交给你们了。几位，这回还是咱们一起行动，要仰仗你们了。徐大哥过谦了。岳小哥，借两步说话。前辈，盟主，什么事？左兄有一物赠你。岳少侠，你看。好兵器，传闻此乃当年蜀山剑圣曾经收藏，后又传于魔君之子的兵刃。数年前，老夫偶然得此兵刃，可惜蜀山已久不涉尘世，难以查证。原来这刀来头这么大，我倒要担心配不上它了。兵器不过死物，所谓神兵邪器，也都是因持有者用它做出了惊天动地之事才闻名。不错，我辈男儿岂能依附兵器之名？自当是兵器因我而成名。岳少侠，老夫今日把这对兵刃赠予你，望你能令他们身为岳今朝的兵刃，而再次名动江湖。当然，若是正武盟的岳少侠，那就更好了。多谢盟主。岳小哥，无垢所示，此行十分凶险，千万要多加小心。无垢，等信号发出，诸位就即刻行动。老夫期待你们的好消息。是。秀儿，小心行事。师父，我……你就帮忙岳小哥他们吧，听话。今朝，左盟主跟你说什么呀？他还是想拉我们进正武盟。哦。齐的身世，只有我们几人知道。相信石方他们也不会说出去。齐，你说我们加入正武盟怎么样？我无所谓啊，只要我们大家在一起就行。这些天，我们都在为正武盟做事，其实跟入盟没什么两样了。我觉得答应他也行，至少不愁今后没事做了。今朝，是不是我笨？我觉得别人叫你做的事，跟你自己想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。你最近都很少开心的笑了。七。
走吧。影之魅影，称号。今朝等党败邪教之后，我们真的加入正魔吗？或许吧，我还没想好。加入正魔确实是个不错的选择，一来可以铲奸伐恶做一方事业，二来我和其有个不错的容身之处。这次希望可以一切顺利，剿灭邪教，攻占武林。如此，若照你的名词，应该可以被更多人记住了吧？师傅那边应该没事吧？好，感觉就是会发生大事。我刚刚拿一个兵器，那个兵器可以用吗？哦，银之魅影。那我刚才干嘛买？这是谁的武器啊？没什么印象。炉火纯金，成功使用灵气一级武器。今朝怎么办？我觉得有点紧张。凉拌吧。哎呀，你怎么就这么镇定啊？以前那些次行动，你也都很镇定的样子，总能发现邪教的诡计，好像未卜先知一样。未卜先知。说起来，这次的行动，直到现在我还什么都没看见。除了夜马河那次外，其他生死相关的事，我都能提前看见。既然这次什么都没看见，应该会一切顺利吧。岳兄弟，居堂主，你们来看。这机关连了引线，是用来关闭地爆机关的。有些复杂，一时半会儿我也解不开。不过可以肯定一点，引线只接触一根，前面那2条路有1条是安全的。徐兄，你们可知邪教徒自己走的是哪条路？之前兄弟们暗查的时候没发现这个，后来为免打草惊蛇，就没太接近山上。这玩意儿怕是这几天刚布下的。岳兄弟，你看，咱们该走哪边？两边都有新近动过土的痕迹。虽说右边路浮土比较多，但左边路好像刻意平过土的样子，也不正常。星月的，你有谱吗？咱们在这拖久了，可会耽误盟主的计划。左边。好。哎，老徐，这星月的靠谱吗？嗨，我跟岳兄弟一起行动过好几次了，他总能帮我们化险为夷，达成任务。对了，千军，你安了那玩意儿后，身体没事吗？我的功力还真增进了不少，过段日子就能打败星月的，一雪前耻了。岳兄弟人不错，你呀，干嘛这么记仇啊？岳兄弟，就靠你了。不敢当。他怎么样？老徐，老徐，徐大哥死了。王八蛋！左边，走你娘的左边！今朝也不想的呀。人都
死了，说个屁不响！糟了，别吵了，我们触发机关已经被邪教弟子发现了，我们必须立刻冲杀进去，否则待邪教回援后，徐兄他们就白白牺牲了。清醒了没？那就赶紧决定接下来如何做。留几个人照看受伤的同伴和徐大哥他们，其他人快追！兄弟，我一定给你报仇！岳兄，怎么会这样？左眼之前什么都没看到，真糟！刚才我其实也觉得左边是会有异常，为什么没相信自己的判断？可恶！一下要死这么多人，刚才还好，这种感觉怎么会死？胸闷、恶心、呼吸混乱。不要什么都不要想，现在我们只要只需全力剿灭邪教。怎么人那么多？好，那地图我们这边先跳过。哦，刚才那个很多人都死掉，但是主角都没事。站住！刚才的声音像是某种金属零件在运作。小心！哦，要打大 boss 吗？疗伤吧。仪器杆。哦，终于打赢了。明主护佑，你们冒毒，明主必将堕入地狱。快，听刚才那些弟子的话，邪教总坛里的人还没有发现我们偷袭，行动快些，还来得及。机关打人真好。好，我们先去。我在补完血。机关打人真好。恨世加6。快啊快啊快啊！这边有个东西，跳不上去了，怎么跳啊？算了，先不要跳了。那再跳树吧。好了，我不想跳了，直接进总坛。方才那个机甲确实由这方向来的，没错。
这庙中足够让他通过的地方。果然，墙与地之间有缝隙。我看看。岳兄，你看机关会在哪里？师父，检查下雕像之类有没有机关。这里虽然偏僻，但难保没有外人经过，机关应该不会放在容易被人发现的地方。找到了。哦，要解机关。前门真有这么吃紧？连我们这几个亲卫都要派过去？没办法，正武盟人多势众。不过今日圣宣见圣宗蒙难，亲自坐镇，那些异端不足为惧。而且在圣宣大人施法下，已经有不少弟子获得神力，力量大增。在他们应领主召唤飞升之前，定能重创正武盟。好，这区块也有奇怪，是我到位操控的。